听到这里，可能很多前台开发的小伙伴就笑了。但如果你是做安卓和 iOS 开发的，对 JavaScript 不是很熟悉，不过也没关系，因为本门课程中主要用到的是 ES6，对熟悉 Java、Objective-C、C++ 等纯面向对象编程的语言的开发者来说，都会对类有一种特殊的情怀。ES6 引入了 class 类这个概念，让 JavaScript 面向对象的编程变得更加简单和易于理解。所以说，本课程中的代码对一个不太熟悉 JavaScript 的，但有一定面向对象编程经验的开发者来说，难度不是很大，也是很容易上手的。讲到这里，可能又有不少小伙伴要问了，那么什么是 ES6 呢？这要先从 ES 说起。ES 的全称是 ECMA Script， 中文全称是欧洲计算机制造联合会，也是一个国际标准组织。那么 ECMA Script 和 JavaScript 又有什么关系呢？大家可以简单理解为前者是后者的规范，后者是前者的一种实现。也就是说 ECMA 是一种规范，那么 JavaScript 就是一种具体的实现。那 ES6 又是啥东东呢？很多地方都把 ES6 翻译成 ES2015， 其实这是不准确的。ES6 其实是一种泛指，含义是 5.1 以后的 JavaScript 的下一代标准，涵盖了 ES2015、ES2016、ES2017 等等。所以说简单的把 ES6 和 ES5、ES2015 划等号是有些牵强的。然后用到的技术中要说 React 了。React 是 Facebook 开发的一款前端开发框架，是一个用来组建用户界面的，能够让你以更加简单的方式来创建交互式用户界面。当然，你要把它理解为做网页用的也不为过。借助 React 这个很好的轮子， Facebook 在 React 的基础上开发出了用于在安卓和 iOS 平台上开发 APP 的 React Native 框架。所以要开发一款 React Native APP， 自然少不了的要用到 React。一款好的 APP 离不了一个漂亮的布局。在页面布局上，我们用到了 Flexbox 弹性框。React Native 推荐我们用 Flexbox 弹性框进行布局。Flexbox 提供了在不同尺寸设备上都能保持一致的布局方式。Flexbox 是 CSS3 弹性框布局规范，目前还处于最终征求意见稿阶段，也就是说并不是所有的浏览器都支持 Flexbox 的。但大家在做 React Native 开发时，大可不必担心 Flexbox 的兼容性问题，因为既然 React Native 选择用 Flexbox 进行布局，那么 React Native 对 Flexbox 的支持自然会做得很好。在数据存储方面， React Native 为我们提供了 Async Storage。Async Storage 是 React Native 推荐的数据存储方式。Async Storage 是一种 Key Value 的存储系统，并不支持 Circle。在项目中，我们需要根据条件从本地查询出多条记录时，那是不是用 Async Storage 就无法实现了呢？其实小伙伴们不用担心这个问题。在本课程中，我也会向大家介绍 Async Storage 存储管理的一些小技巧，让你轻松摆脱用 Async Storage 查询多条数据的烦恼。一款 APP 少不了的需要进行网络操作，比如向服务器请求数据、提交表单等等。在网络操作上，我们用到的是 Fetch。为了使用 Fetch 更加方便，我们对 Fetch 做了轻量级的封装，更进一步的结合 Async Storage 封装了我们的基础数据操作模块。然后便是 Native Modules 的使用。在 React Native 开发中，并不是所有的功能都能用 React Native 去实现，或者说并不适合用 React Native 去实现，比如扫描、分享等，这些不能或不适合用 React Native 实现的部分，我们可以进行曲线救国。比如我们可以通过桥接的形式封装一个 Native 组件供 JSP 调用，这个时候我们会用到 Android Studio 和 Xcode。那么对于没有接触过这两种工具或对安卓和 iOS 开发还不够熟悉的小伙伴，其实也不用担心。在这一部分中，我会细细的讲解如何通过 Android Studio 和 Xcode 封装这些 Native 组件，然后就是安卓和 iOS 了。想到这里，做安卓和 iOS 的小伙伴终于松了一口气，总算说了点和自己能搭得上边的技术了。看到这里，可能做前端的小伙伴就有点懵逼了。不过大家也不用担心，虽然项目中用到安卓 iOS 的知识，但所占的篇幅很少很少，而且用到的时候我也会给大家细细的讲解，让每一位不熟悉安卓和 iOS 的小伙伴都不掉队哈。然后就是项目中所用到的第三方库了。一款稍大点的软件，少不了的需要用到一些优秀的第三方库。React Native 项目也是一样，因为有些功能 React Native 并没有支持或兼容的不是很好，所以需要一些第三方库来填补这方面的空白。React Native 发展到现在，也有很多热爱 React Native 的开发者开源了
各式各样的用于 React Native 开发的一些开源库。比如在订阅语言的时候，我们需要用到复选框， React Native 并没有官方支持复选框组件，在这里我们选用了 React Native Checkbox， 以及做提示框的时候用到的 Toast。 提到 Toast， 做安卓开发的小伙伴都不陌生，在安卓 SDK 中有官方支持的 Toast 组件，但 React Native 中并没有官方支持这些组件，所以我们需要一款既兼容安卓也兼容 iOS 的提示框组件。在这里我们选用了 React Native Easy Toast， 另外我们也用到了用于解决 React Native APP 启动白屏的组件 React Native Splash Screen。 很荣幸的告诉大家，以上3款 React Native 组件都是我在真实项目开发过程中所提炼出来的，然后开源到了 NPM， 以方便供有需求的广大 React Native 开发者使用。在做文本显示的时候，我们需要显示一些带有样式的 HTML， 但又不能用 Web View， 因为 Web View 在这里太重量级了。在这里我们选用了 React Native HTML View 来渲染带有样式的 HTML 文本。为了方便用户查看所订阅的不同编程语言下的开源项目，我们需要用到标签切换。在安卓中我们可以用 Tab Host， 也可以用 View Pager 加 Fragment 等方式来实现。在 iOS 中我们可以用 UI View Controller 加 Tab View 或者一些第三方的库，因为标签切换的需求很大，几乎大部分的 APP 都有这个功能，所以说基于这个功能的第三方库也有很多。在 React Native 中我们选用了 React Native Scalable Tab View， 已经体验了我们 APP 的小伙伴都知道 APP 支持对订阅语言之间的排序组件其实是一个扩展的 List View。 在这里我们选用了 React Native Sortable List View。 做底部导航菜单的时候，我们用到了 React Native Table Navigator， 而没有选择重复造轮子。在关于页面有个视差滚动的效果，在这里我们选用了 React Native Parallax Scroll View。 在分享 SDK 方面，我们采用了友盟，但友盟并没有对 React Native 做支持。在这里我们通过桥接的方式开发出了一个 Native 组件供 JS 调用。在 APP 开发中难免会有一些个性化的需求，这些个性化的需求无法通过官方组件来实现，并且当也没有找到合适的第三方库的时候，我们需要自己动手来 DIY 一个。在项目中我们自定义了 Navigation Bar， 以实现 APP 用到的各种各样的导航栏，并且自定义了 More Menu， 实现可配置的更多菜单，以及我们所用到的启动屏，以及在上文第三方库中所提到的 React Native Checkbox 复选框与 React Native Easy Toast 提示框。要开发一款 APP， 光有上述的第三方库和一些自定义组件还是远远不够的。为了实现更多的功能和更多代码的复用，我们需要进行有必要的 Native 模块的封装，如统计与分享功能，以及一些 Base Comment 封装，来确保代码最大程度的复用。另外我们也进行了一些网络操作上的封装和数据库操作的封装。为了开发 Trading 模块，我们需要获取 GitHub Trading API 的数据，不过不幸的是 GitHub 并没有开放有关 Trading 的 API， 所以想调用 GitHub Trading 的 API 已经是不现实的了。本着只要思想不滑坡，方法总比问题多的态度，我当时打开了 GitHub Trading 的页面的源码来研究了起来。在源码中我发现了能够满足 GitHub Popular 的 Trading 模块的所有数据，但存在以下2个问题。一个是冗余的数据太多，我们需要从这些冗余的数据中提炼出 Trading 模块真正需要的数据，而且页面源码的数据都是 HTML 格式，但我们需要的是 JSON 格式的数据。为了满足这个需求，我们需要对请求 GitHub Trading URL 反馈过来的数据进行解析，提炼出我们所需要的数据。所以我就封装了一个 GitHub Trading 的数据解析模块。在做搜索功能的时候，需要对用户的取消操作进行处理，而 GS 并没有可以取消的异步操作。为了实现这一需求，我封装了 Premise。 另外还有一些其他的工具，如 Vue.Utils、Spring.Utils， 在这里就不一一列举了。现在开发这款 APP 所需要的技术已经全部分解完了。